所以你的人就不太像真理，就有点像是有点格式化，或者说有点刻板印象中的一些比较片面化的人。所以像是一些做得很好的游戏，其实也是非常好。其实我甚至觉得，如果你想要读一些当代比较刺激的、比较戏剧化，做的它的戏剧效果很好，又比较刺激，然后又非常精彩的故事中，其实现在很多游戏的故事已经非常精彩，尤其是一些像是，我觉得尤其是一些蛮大型公司制作的，其实有些剧本已经写得非常的刺激了，而且重点是它有多个结尾的话，其实它会给你非常多不同非常精彩的故事，有些甚至比一些那种创作还要戏剧性还要非常好。那小说或者是漫画，那漫画更不用讲，因为日本的漫画不只是说它种类非常多，它其实在很多题材上，或在一些很多剧情的结构上，那种不管是想要铺梗，或想要给你来个最后惊喜，或是慢慢带入一些各种项目，其实都已经非常纯熟了。所以你如果对于这些经营这些剧情有兴趣的话，其实真的可以多看这些漫画，其实他们都非常精彩，很多漫画都已经非常纯熟，而且是各种不同类型的漫画，几乎都有一些非常好的参考范本可以看。那小说当然也是，可是小说的话，其实一来就是你可能读一些比较经典的小说，它反而是在这个表达上没有那么强，因为有些经典的小说它反而不是强在这种戏剧构成，所以我自己创作的养分，我会慢慢脱离一些比较经典的小说，而反而会进入一些我觉得剧情上比较做营造的比较好的小说，因为我一路创作下来，我发现说我觉得最我需要克服的挑战，你反而很难在经典的小说中获得解答，因为很多经典的小说，他们其实在这个剧情的起伏上反而不是那么厉害的，他们是强在一些别的东西，或者说他们在语言上创造了一个全新的境界，我说他们在观点上创造了全新境界。可是我现在的关卡，如果是我想要做很强烈的戏剧的创作的时候，我反而需要找戏剧转折非常强的小说，所以小说不一定要限定说一定要读经典，或是一定要读哪一类，你反而是，如果你对创作有兴趣，有时真的要想一下说，你自己创作是哪一类的创作，你想要做哪一类创作，那什么样的创作能够帮助你突破你现在比较难的一个部分，那来选择你想要读的小说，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参考价值。那当然，经典小说不是没有意义，因为有时候你越读那些你想要能解决你问题的小说，你有时候就会形成一个新的问题，就有点像说，我想要做一个好的科幻刺激的故事，那你读了很多科幻刺激的小说之后，你新的问题就在于说，你可能你的内涵或者你的突破上是空的，那你可能也要回头读一些根本不相干的小说，去找到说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替你带来一些全新的创意。所以就是选择这些养分上，就是可能就要试着去读，一方面你要选择一些有创意的、有突破性的小说；二方面，你要针对自己的创作瓶颈去找一些小说来克服。我觉得就是尽量广泛，然后尽量也是要避开很多很雷的东西，因为有些东西乍看之下好像对你有帮助，其实你看久了会发现，你如果真的一直读那样子的东西，其实你会写出来都会变得越来越腐烂，也是有这样子的作品。尤其是你喜欢类型的话，更有这种风险。比如说，喜欢想要做科幻，就都读一大堆科幻小说，其实就是有这样的风险。你可能会看到很多科幻小说的形式，然后，但是你没有办法达到那个核心。或者说你喜欢读侦探，或是甚至包括你想要写一个，甚至说你想要写一个很棒的、很有趣的轻小说，可是如果你都读轻小说，然后太泛滥的读轻小说的话，你可能会变成说，你会写出很泛滥的形式，但是你抓不到那个趣味的点在哪，因为你都沉溺在那种形式。因为我之前就遇过一两个案例，就是说他们有兴趣写轻小说，那他们这个问题点并不是在于说他们没有心，或者说没有能力创作，而是说他们因为都看轻小说，所以他们会写出一些轻小说的形式，他们做得出那种趣味的形式。可是他们因为里面的他们的想法里面还没有找到一个核心要讲的事情，所以他们写出来会写轻小说的形式，但是你会不知道他想要表达什么。可是形式上他们真的都会模仿东西，都做得到，就你会写那种形式、那种趣味的东西出来。所以就是因此，所以我就说你要
小心不要读到太泛滥，但是你要试着去读一些对你有帮助的参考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就慢慢进入去谈一下说，因为我们今天是要去谈说，就是怎么样在身边找一个自己的，找一种传说境中找一种奇妙的事物来谈。对于我来说，现在说是有一种困难，是因为我长大之后，我觉得周围东西其实是越看越邪视的。我觉得就是，就像你说啊，可能以前你害怕什么，现在比较不怕，因为觉得有些东西其实是骗人的或是怎么样。所以在这个情况，可是我又想要做一种幻想的东西，可是我又不想落入说一种刻板的类型，就有点像说，我想要写幻想的东西，可是我不想写，那种魔戒式的奇幻小说，我不想说真的就跳去写说，啊，恐惧真的开始写这样子的一种，或者说哈利波特，我不想写魔法学校，我想要我喜欢魔法，但我不想写魔法学校，我甚至不想写一个偏向欧陆感觉的东西，因为我觉得欧陆的东西。人家写一方面很简单，人家写比你厉害，人家欧洲欧美就是比你厉害嘛。那你写欧陆的东西，除非你很有把握，你不要真的跑去碰欧陆的东西，除非你真的很熟。所以我就想说，那我想要写一个比较跟我有关的东西。那可是我偏偏又是一个已经是一个大人了，所以我不会那么觉得说哇，身边到处都是魔法，没有，身边就是柜子啊、投影片啊，就。这魔法没有啊，那所以你想要在身边创造一种奇幻的感受，到了这个年纪就会比较不奇幻。所以那个尴尬的点就在于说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首先有一个东西我可能没有在简报里面提，但是大家可以想一下，就是对我来说，在这个年纪想要创作奇幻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对我自己而言，你必须要去抓住小时候那种很朦胧的感觉。我前面提过的那种。你是，所以这时候记忆对我很大的帮助。我想要抓住我小时候的记忆，去甚至细到去抓住我小时候怎么瞎胡乱搞的那种记忆。因为我感觉记忆就是好像越明确越好。可是我现在必须要把自己推到另外一个境界，就是说我必须要记住自己以前怎么样的朦胧。很麻烦，这个真的超级麻烦。就是说你要记得一个东西，可是那个东西本身是朦胧，而且你不能因为为了要抓住它，让它变得很清楚。我不能懂，大家懂意思吗？这样讲好了，简单就是用我们刚刚前面提到那个比喻，我不是说记忆跟梦都很像一个水面，然后它像我们的一个实体，就像是进到水底下在做梦，但它还是活着在水底下做梦，偶尔浮起来看到一点梦境，看到一点回忆、奇幻东西，那种感觉。那我现在做的事情简单，就是我要捞一条鱼出来，可是我不能把它弄死，那这样就比较好懂。你要让一个东西活在水中，你要能看得清楚它，可是你不能把它捞起来，看到让它最后无法在水中，因为它是水中动物，你不能把它捞出来害它死掉。你必须要保持在水面，可能你要沿着水面盯着它移动。你甚至你可能要装水下摄影机，所以就是所谓的一个很困难的记忆方式。你要深入你的水下摄影机，或者是你自己要变成一个很像半鱼人的家伙。所以就像这种话，你就是不能说我把记忆捞起来，那就死掉了。所以我比较不喜欢说啊，如果以前东西好美好，那我们怎么把它抓起来？哎，我们就把它整个记录下来，然后把它实际上做出来，然后它就死了。就像怀旧老，我觉得很像是你用一个老的，随便举四字男生眷村，就是把它建筑物保存打成新的，然后很漂亮，把它建在那边，可能就死掉了。所以这东西非常，就是这个东西对我来说，它的难度就跟抓鱼一样，你不能把它弄死，可是你就是要捞到。所以我必须要抓住一种很朦胧的感觉，就像蒋公铜像这回事一样。我其实蒋公铜像是一个小小的意外，就是说。我在创作《陆上怪兽警报》的时候，我其实写的都是比较偏向生物啊、爬虫类啊、巨大的鸟啊、巨大的海怪啊、巨大的什么昆虫那种，或是什么僵尸啊、半鱼人或什么那一类的生物。其实蒋公铜像不算怪兽，可是我写一写，写到后来，我就有一天就想说，我都快听整本书都快写完了，那我就说，我忽然想到一个故事，还蛮有趣的，我还写会动的蒋公铜像在街上乱走。然后把别人变成蒋公铜像，那我说还好吧，反正故事还
就想说，哎，反正那个从因为书想要把它写厚一点，我说那好来写故事嘛，就把它写出来，大概就3000字，写一个简单的蒋公铜像，开始在路上乱走，然后碰到就把它变成蒋公铜像，所以到最后全台湾到处是蒋公铜像走来走去，就个这样趣味的故事而已。那一方面是好玩，想说就来写写看；二方面，我觉得会觉得铜像在走这件事情本身，其实在小时候是有这种恐惧感存在的，所以我也把它写下来。那总之，我先来谈后来发生。后来发生的事就是，书出了之后，从编辑到总编到读者都很喜欢这个故事，他们对这故事特别有感觉。那所以我就想说，哎、欸，那奇怪，那这样很好啊，那我就多来谈一谈他好了。那碰巧总编也觉得说，哎、欸，你这个故事很受欢迎，那碰巧我们有一个漫画家的活人权，那他有在创作一些那种铁拳无敌孙中山的故事，那他来画蒋公嘛，那你们就要做一个蒋公会吃人的漫画，所以出了一本漫画，他最后就变成一本哦，他就画了一个这样子的漫画，那后面就是他按照我的小说把它画成一个这样子的漫画，所以他这本小说的这本漫画加小说的这本小书卖的其实蛮好的。大家对这题材也喜欢，大家也蛮喜欢漫画，漫画读起来比较轻松，它卖得很好，所以大家就想说，哎、欸，不错嘛，那蒋公变成怪物好像是一个大家还吃得下去的题材，那我就会也会受到这个东西的影响，就会说，那我来做，我来写这个东西好了，所以那我就开始想说，那有机会要有连载，那说那好，那我就要来做蒋公大长篇，我来看看大家反应会不会就是，这个会不会就是一个大家其实可以接受的一种怪兽的形式，那好来试试看啦、啊。反正我没有什么损失嘛。那所以这是我现在做这些东西的动力是这样，就是因为我随便写了一个故事，它很受欢迎，它有继续做新作的潜力，所以我就做了一个新的作品。这是现在的动力。那我来讲以前的动力。首先，在我们小时候，蒋公铜像其实几乎是每个学校都会有一些。都会有铜像，就算没有蒋公，都会有些国父或什么，都会有一些这种。再不就是会有前任校长的照片，像学校里面也都会前面后面都会有蒋公或者国父的遗照，也会都会有。然后你就会什么历任校长照片挂在那个就是墙上图书馆，反正总就是在我的求学时代，其实这种。不是活人，但是会有形象这种脸，其实是遍布在你学校的各地。他们是一种介于活人跟物体之间的存在。他们是人的脸，虽然应该是一种活人，可是他又是死的，因为他不会动。就是说，他是一个介于物跟人之间的东西。那通常我们觉得所谓的妖魔鬼怪，通常都是从这个地方来的。就是如果有一个东西，你觉得它好像是活的，可是它实际上看起来不是活的。那你就开始，这个中就会产生一种想象，就会开始觉得事物有灵，或者说是有动物上，也许动物有灵，那觉得可能它跟你有关联，或怎么，总之慢慢的神话或什么各种世界上发生的现象，让你觉得好像有个人，但它其实又不是个人的时候，妖魔鬼怪就会出来。所以对小学生来说，蒋公铜像其实它多少带一点邪门的成分在，任何一种。塑像、雕像或什么，只要你看它在那边，你就会觉得怪怪的。然后以前这种东西又非常多，比如什么学校都有什么老虎的雕像啊，学校什么游乐园会有恐龙的雕像、啊。就是说，我觉得雕像这个东西在影像还不普及的时候，雕像其实比较少存在。像我们现在一些游乐园，比如说随便好了，环球什么大阪环球影城，它其实靠大量都影像，对不对？什么3D、4D， 对不对？可是，在那些游乐园那些影像类还不够好的时候，雕像就会很多。比如说秋茂园，都是雕像。早期的游乐园是给大家看很多奇怪的雕像，或者说进步也是会电动的像，比如说进到个轨道车，进到个恐龙的里面有恐龙的叫 King Kong、King Kong、King Kong， 或是一个那种麻豆的那种什么天堂地狱啊，所以就走到里面之后就开始有那个天堂地狱的那种很像那种童男童女那样子雕像，就开始那 King Kong 的叫油压的。是油压，然后会放录音带，就会听到录音带，就会有那个有人就会开始讲说啊，我错了，然后开始他跟油压的开场捧，就开始跟他捧他的肚子这样子。大家有空一定要去麻豆代天府天的天堂地狱，那个真是超莫名其妙，就是很了不起，去看一下那种以前的娱乐怎么样去制造一种，这种要怎么讲？
虚拟实境。可是你看哦，现在到了环球影城，就是戴个眼镜，然后就是开始看各种3D、4D 影像，雕像那类的就 out 了。所以在我们的小时候，到处都有雕像。其实一样的道理，我们现在需要看一个什么像，好，就算我们现在需要看蒋公，好，我们也不会做一个雕像，太麻烦。假设我们现在要宣传蒋公，我们是不是看影片，看互动式的东西？假设我们现在要宣传一个蒋公过往的功绩，好了，是不是看影片？看图片，看多媒体互动，都在取代。可是以前就有很多雕像在我们周边，就是为了要教导我们说这个人很重要，这个事物很重要。所以到处你会觉得整个世界充满了妖魔鬼怪。在那个人与物中间，你永远就会看着这个家伙，他明明就是一个死掉的东西，他有脸，他又会笑，他又站在那边，好像一副他是活人，想要讲话，但他又不会真的讲话。所以校园鬼话很多都是围绕着这种遗像、跟雕像、跟铜像。所以校园本身就是一个充满了禁忌的空间跟时间的东西，就是校园里面很多东西去不了，你不能去的地方，你不能去这个什么隔间不能去，这个地方老师才能去，你不能去。校园里面充满了各种禁忌的空间，然后又充满了禁忌的时间，比如说早上八点五点好了啊，早上六点前老师来之前你不能进学校，午休你学校不能乱走，下课后你不能去那些，不能。要离开学校，晚上不能待在学校。学校里面有些地方几点到几点不开放。校园里面充满了禁忌的空间跟时间。但是为什么返校这个作品为什么放？就是因为他也抓到了一个点，就是你学校里面有很多地方你不能进去，你平常不能进去，可是他一直都在那里。你进去了，当你进入了一个想象的空间之后，你进去就会可能就会出现可怕的事情，因为你平常是不能进去。甚至就算你平常能进去的地方，也会因为你进去的时间不对而遭遇到一些可怕的事情。这就是返校的一个很棒的基础。所以校园本身其实非常的有趣，就是在于说，尤其以前的校园就是这样子的地方，它充满了各种不能去的时间、不能去的空间，然后有很多不能乱说的人。你不能，我以前还早一点，我的时代，我小学的时代算是戒严刚结束的一个尾巴，所以还会说啊，学校说你不能，大家同学间会说你不要讲蒋公的坏话，你不要讲国父的坏话，大家会自己有点开玩笑的克制，不要讲这些话。那老师也会说你讲，不要随便诋毁一些政治人物，大家会有那个禁忌是在的。所以学校里面有很多不能讲的违人，那可是他天天又顶着一个笑脸在那边，你不能讲他，可他就在，但是你又不能讲他，所以他就会处在，你会慢慢会有一种。你会去想象他各种事情，但你又不能真的去触犯他，所以他慢慢就会变成一个很像，所以就会很多什么他讲过东西，半夜会动，就开始有那种鬼话会冒出来，因为你不能真的靠近他，可他好像又会很鬼。那校外教学也是啊，就是你永远学校那个很有趣的就是校外教学，一群国小的学生会被带到你自己都不知道是哪里的地方，在那边放一个下午，然后那边又会有各种奇怪的妖魔鬼怪、各种雕像、各种做的很烂的游乐设施，然后被带回来。很多以前在学校里面流传的一些恐怖故事，都是校外教学时候发生，有什么撞邪，或者说啊进到一个房间，在这个房间忽然冒出了什么什么东西，都会有这种东西，或者是校园里面的传说。比如说我讲一个故事，就是。我们学校以前都有一个传说，是有人他在班级的那个门那边把他的指头夹断掉了，所以大家都会小时候都会想象说有一个同学在把手伸到门中用门关起来，把他整个手指头掉下来。那其实现在回想起来更不是啊，那个其实这只是以讹传讹，其实就是夹断就是骨折啦，说穿的不会真的，然后你指头被门夹断掉了，又不是那个车床。他是对啊，所以只是说不小心夹伤，可能骨折，但是小时候就开始流着就想啊，听说那个某某班有的指头被整个弄到断掉了之类的，那种校园传说。所以在这个环境下，蒋公其实本身他蒋公铜像在校园里面，他就会好像会聚集一个一股阴气一样，你会觉得他好像是一个会动的东西这样，所以一直都会大家都会说蒋公铜像会动，所以他慢慢就是一个，这就是为什么当我写了这个小故事之后，他的反应会那么多人喜欢，会。反响比其他怪兽故事好很多，因为大家都有这种蒋公铜像诡异故事，所以当我写了一个蒋公铜像真的动起来故事，大家就會觉得可是真的有这种感觉这样子。那
所以那为什么后来决定继续创作蒋公？那我自己的抉择是这样子：第一个，就像我前面讲的，我本来创作的策略是说我想要写巨大怪兽，日本式的怪兽，龙啊，或者是蛇，或者是海怪，或者是一些僵尸或者丧尸，或是那一类的怪物。我不没有要写蒋公铜像这种像比较像鬼一样的东西，我不想写鬼话，因为本来就没有要写鬼。可是我想说，偶尔就会要给自己一点机会说，说、你不要都把自己限制住。偶尔就要，其实这个东西，如果它是一个额外的东西，或它是一个艺术异类，不是艺术异类，比如说它就忽然蹦出来，它是一个异类的话，我就会想说，哎，那干脆放放看吧。就是偶尔就是不要让自己说我确定要创作这个，所以我永远在这规范。如果有个东西要跳出来，那就偶尔试着去接纳一些怪点子。所以我想说，啊，那好，蒋公我试试看，那我来写个蒋公故事。插在里头好了，就没有想到蒋公反而是里面反应最好的。所以这件事情告诉我们说，你有时候要给自己的创作的不由自主，要给不由自主中的一点机会，就是说啊，你偶尔忽然直觉的蹦出了一个东西，这东西很不合理，那就试吧，放进去看看，结果是好的，就是蒋公成为了一个创作的新目标。即便我当初写怪兽的时候，我想写克苏鲁神话那一类，更没有想要写蒋公，可是大家觉得蒋公 OK 了，那我就来试试看。所以我觉得现在开始，我的新的故事就是有点把蒋公跟克苏鲁的呼唤把它稍微有点结合起来的感觉。所以你要把给不由自主一点机会。第二个，我个人的抉择是我前面有讲过的，我想要写我自己的故事，所以我想要写我的校园回忆，我要想要写我喜欢的怪兽，我就比较不想写我比较不熟的东西。比如说现在有一些作品比较红的，但是我就不想去碰它，因为我真的不熟，我想要从我自己的出发点。所以我就比较不喜欢写所谓的台湾的本土的妖怪，比如说像是台湾的民间传说中的妖怪，我就比较不想写，因为我必须从我自己出发，然后在我都市成长的经验里面，我比较几乎是没有听过这些故事的。我跟对于像是庙宇或是宗庙那方面的传说，我也是比较少接触的，所以我也不会强迫自己说，因为现在妖怪类的东西或者是。或是跟庙宇类，比如说像通灵少女这样题材比较红的时候，我也不会想写说我的怪兽要不要比较偏向传统的妖怪，我就没有这样做。因为从我自己出发点，我就是想写一个在都市中出现那样子的传说。虽然说它可能怪兽比起妖怪而言，它没有那么受到欢迎，台湾的读者比较没有那么有兴趣，但我还是觉得我要从我自己出发会比较好，所以我还是选择去写一条比较冷门的东西，就是。巨大怪兽、生物类的怪兽，就比较不想写妖怪，或者是一些比较像是通灵，或是一些神这样子的。比如说像是林默娘，那我就比较不会想写，因为我比自己我出发点会比较接不到那一块，我没有必要特意去写那一块，因为那也不是我擅长的场域。我觉得有时人才消灭，还有一个重要的理由，就是因为你是想要写的让自己舒服，所以你就是想要让自己舒服，所以你就是得让自己比较好过。你不要说为了我要创作，结果我反而让我自己不好过，因为我就是那一种我非要从我自己出发才可以的创作者。那别人不一定，也许有些人就是觉得我今天就是我想要写这个题材，所以我就会尽全力去把这个题材弄好，就要去写这个题材，也是有可能，那是另外一种途径。那现实面来说，就是因为蒋公大家反应比较好，那我就来试试看能不能把蒋公做的再更有趣，比如说把它做一个更长篇的故事来让大家读读看一种蒋公的故事这样子。所以像现在看最近割蒋公头的事件还是很多，所以我觉得，那既然大家都对蒋公那么热衷，那也许蒋公故事是一个很好的出发点，所以也许大家就会有兴趣，所以我就会继续来写看看。那现在最后来讲，就是蒋公铜像既然决定要这样做。那我就开也前面我已经提到说，我怎么样在我的身边用校园的恐怖故事来创作一个新的神话或者新的传说故事。那现在就会有一些疑问跟挑战。第一个，是不是只有把蒋公邪恶化是唯一的可能性呢？因为这是一个比较困难一点，是因为我想大家都如果去了解台湾的历史都知道。所谓的蒋介石的政权，他其实他对台湾的影响非常的强烈，非常严重，甚至有很多现在非常我们觉得非常要面对的一些，比如说不公平的，或者说非常
不好的东西是受当时东西的影响，而且这东西甚至是深植在人们的心中，所以很多我们不能理解说，即便人现在好像是都觉得有一种台湾自己是台湾人的想法，可是我们看到某些单位或者某些人处理事情的方式，还是有，比如说这个蒋政权带来的一个影响，比如说他是用一种非常威迫式的说上面说了就算的方式，或者说我就是要碾过去就好了嘛，我就是方法就是觉得我就是把不平的声音碾过去就好了，或者说我对别人的意见是，或者说我就是想办法用我的权力或势力来去把一个方法压倒，然后我就按照方法行为。其实很多有一方面是人自己的人的个性，但有一部分是因为这整个国家的政体会教你说这个是一个最好解决事情的方法，或者说我们怎么样让别人了解一些事情，我们怎么样去让跟别人沟通一些事情，我们都觉得我们很多人采用的方法其实是受到他的影响，所以我们就会我们就依旧活在一个会强迫别人用一种方法去就范的事的一个社会里面，所以我们还常常会看到这种东西。那所以当你知道蒋公有这样子的一个影响力，然后蒋公铜像本身又象征的那种权威跟象征的那种对伟人的崇拜之后，那你写这个故事的时候是不是一定要拨乱反正呢？可是我的看法反而是不一定的，因为你一旦把蒋公，你一旦在一个蒋公铜像的幻想故事里面把蒋公当成绝对的邪恶的话，这故事本身就无聊。因为我想大家都了解到，好吧，我们用一个更简单的讲法，如果你在一个故事里面把一个对象当成绝对的邪恶化，那他这故事本身一定会很无聊，因为他就是一个，那既然好人都是好的，坏人就是坏的，那不就是好人打败坏人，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呢？然后最有趣的一点呢，这个东西本身也和这个政权是有关联的，因为我们长久以来就是在我们的教育中也会认为说敌对的关系是一种绝对的敌对，那如果我们站在对的一方，我们就是绝对对，我们就是不容置疑，然后敌对一方就是绝对敌对，不容错误，这个是一个也是一个以前的教育或以前的思想的一种延续。所以你如果要写一个蒋公的故事，还是写了一个绝对的正邪对立，那你反而是，我反而会觉得这是一种在重复这种思想的故事，所以我反而想要写一个蒋公铜像本身比较，就是很像我会想写一个反而比较像是克苏鲁式的蒋公铜像故事，就是说他这个东西的力量是他的那种危害人的来源是一种未知的力量，那它不是一种人跟人的邪恶对抗，我们不会说啊，人类群集起来打倒蒋公铜像，然后人类或台湾人获得胜利，那就说啊，那故事就，那不就只是一个把以前的那种反共的故事，再把它改成台湾人反蒋，那不好玩的嘛。所以我反而想写客诉，不是说恐惧是一种未知的东西，而是一个更强大的力量，它是超乎那个东西本身 的力量，所以你要面对的那种恐惧就不再只是一种政权，甚至那个东西是连所谓的政权都拿他没有办法的恐怖。这是未来故事会慢慢讲，大家如果有兴趣，以后可以看那个网络上的连载。总之，蒋公铜像带来的恐怖是超越我们这个政体，是说超越现在这个政体能够给别人恐惧，它是一个已经是超乎那个之外的东西了。那人会被这段影响，并不是因为我们善良无辜，所以我们会被蒋公所侵害，而是说我们因为本身就跟蒋公已经有一定程度的关联了，所以我们才会在这个蒋公的呼唤中被变成蒋公。我只是说这是暂时的故事，暂时是这样子的设定。那不多说，如果大家以后有兴趣的话，大家慢慢看就会知道。所以我就不会想写一个就单纯是蒋公过来吃人的故事，我想要写一个蒋公已经跟我们有关，而我们逃避不了这种恐惧的一个情节，因为这是我觉得台湾现在的现况，就是不是说我们跟蒋政权对立，而是说他们带来的这种价值观已经在我们身上，然后你如果不去克服的话，其实你很容易做出一种，你容易在追求自己理想中做出一种跟他们很像的事情，所以我就不是很赞成把它纯粹邪恶化。虽然一直有人听到这个故事就觉得说啊，你一定要把蒋公做的超可怕，或者蒋公就是纯粹的妖魔，然后把人到处吃的很残酷，不是不能这样子，这样就没意思。好，第二点，那前面我也提过了，
所谓的本土幻想、本土科幻、本土奇幻，是不是只能走用台湾的传说来做？我也不这么认为，因为在我的创作跟我看别人的创作的过程中，很容易 落入一种窠臼，就是说，因为你想做台湾，你想要做台湾特色，那台湾什么最有特色？大家想到就是，你如果不多想，你又想原住民。那想要原住民，想要那好，那我就来做原住民神话。那所以到最后觉得就是，但你又不是跟得很熟原住民，所以你最后觉得就做出一个，自己以为有台湾味，你放了原住民，可是其实你可能跟在很多考据上，其实反而是对原住民刻板印象。然后你奇幻又不是很有趣，所以就会做出一个只是空有原住民，其他什么都没有的奇幻。而且这个是不是一次发生过？在过往的很多想要企图做所谓台湾本土奇幻创作的时候，不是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情。非常爱写原住民，可是又不是真的很了解原住民，那就非常喜欢用里面的符号，是用不是很好。对，所以在做本土幻想的时候，我觉得很要避免的就是我自己的努力方向，还有我的挑战就是。不要掉入一种刻板的本土幻想，就是你一定要从某种台湾的传统中寻找题材，一定要从台湾的神明中，从台湾的原住民神话中，从一些台湾的刻板特质中寻找奇幻的东西。所以我宁愿现在不是那么受欢迎，我都想要做现在的恐怖的东西，就是有没有可能就像在我们房间制造出一种奇幻的氛围这样子的，有没有可能？就是在我们的日常的生活中制造出一个奇幻，即便说这个东西比较冷门，也不一定那么容易做得好，我还是比较想要做这样的东西。比如说蒋公，我发觉很奇妙的事情就是，在我做蒋公之前，大家都知道蒋公，大家也都听过蒋公的一些鬼故事，比如说他会走路啊，会干嘛的。那很多人也都看过恶灵古堡，可是却还没有人想过把蒋公跟恶灵古堡结合起来。那这可能是我第一个创举，所以我有的时候会觉得大家真的是会被一种刻板印象限制住，就是说台湾的奇幻一定要跟台湾的既有形象有关，所以大家都会去往神明那条路走，或者是去往原住民这条路走。可是在我看来，如果从我自己出发，什么是我身边觉得最奇幻的东西，就是蒋公头像，所以我就做了。那结果出来就是我证明了没什么人做过，大家还是没有想到这一点，所以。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想要继续努力的下去的方式，就是这样子。就是我觉得奇幻可以在现代，可以在身边，可以从自己出发。你不用是特殊族群，你也不用是用特殊的信仰或是宗教，这不一定是活路。大家可以想一想。就像我觉得有一本漫画我也非常喜欢，叫做《怕鱼的男人》，这是台湾的漫画。那它很精彩，它也不是一个说我是台湾本土漫画，所以我一定要画。神明或是宗庙或是什么，他就是画一个台湾，他就是画一个人，不知道怎么不停的变成鱼。那故事因为他是一个台湾，他是一个台湾的漫画家，所以他画出来的东西自然就会有很多台湾的味道在里头。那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奇幻创作，他不需要走，那种神明或是原住民的路线。那最后我想讲最困难的一点就是。如何在寻找有共鸣的题目的时候不偏离自己想表达的内容？其实这是所有创作者一直的困难，就是大家都会有说大家的喜好是什么，可是你身为一个创作者，你怎么样既让大家喜爱你的作品，同时又表达自己的意思？那其实这也没有什么很好说，因为这是一个太大的题目，然后不管你做不做奇幻，你都会碰到这个题目。你不管你想不想做一个身边的神话，你都是会碰到一样的题目。如果你想要去。给大家看你的作品的时候，就是永远都要面对这个题目，所以我反而没有特别要去谈这个题目，因为这就是永远的一个创作者的一个问题。总之，我今天希望能够借由这一次演讲，让大家了解到一个过程，就是大概你怎么样从我身边，从我的记忆，从我个人的喜好来创作一个就在我们身边的。本土的奇幻故事，而且我觉得我可以证明，我用我的作品证明，这东西是做得到的。就说你可以去用从自己出发来做一些神话，因为我们的身边确实有一些让我们感觉到恐惧、疑虑的东西。当你觉得哪里不安，当你觉得哪里是一个
你不敢触碰，但是又让你有兴趣的时候，奇幻或者幻想就会从那个地方冒出来。所以大家可以去想一下，不一定要去追求一个最红的东西的题目，你可以去想一下你自己的那个黑洞在什么地方，从那个地方去抓出一些自己的想法出来。那这个东西其实是你可以说这个是一个心理学上的，就是你其实是人是有一个比较阴影面的东西，然后它可能是你一直压抑的不想去碰，只要慢慢会变成你的一个阴影的东西，它像是一个潜意识的东西，它可能会在你不自觉的时候成为你的一些习惯，或是你一些不自主的行动。尤其当你愤怒或是失去控制的时候，那个东西会跳出来掌管你的行为。所以你愤怒的时候，你的一些你不敢相信你自己讲过做过事，可能就是来自于以前那一种你心里面那个阴影。但是如果你事前能够去感受到那个东西的话，你从中反而可能可以找出你最适合创作的一个东西，而且因为它本身的那种奇妙的特质，所以它可以很适合作为一种奇幻的题材。它的幻想力是很高的，尤其是你的童年的话，那更是充满了朦胧的幻想。所以，总之我把我的经验分享给大家，希望对于大家寻找一种神话，在身边寻找一种传说的时候，有一些帮助。那我今天就大概就讲这个地方，谢谢大家。再次的感谢那个唐成伟为我们带来的一个分享。那其实刚才他讲了分享多很多的个人的，你应该说比较属于个人的一些想法，或者他整个创作的经历。但其实我想让各位听众好好去思考，然后也刚好切合他今天所讲到一个很大的一个主题，就是所谓的水面上跟水面下的这个议题。其实从我们这个月的第一周讲述到的台湾原住民的一个神话，在这些神话，这些神话传说，它创造，就是说它在创作之初，它一定也是当时候在这块土地上生活的各式各样的民族，他们根据自己的生活经验去做出来的各式各样的想象。像刚才有提到，就是一个所谓的共同性，像比如说台湾的原住民，他们都有所谓的小米。种植所谓小米，所以他们也有所共同性。但是在各个民族，因为他们生活场域的不同，所以他们也有不一样的神话。像始祖企鹅，每一族的神话就不一样。这是在第一周有提到，在那个人为什么会死的这个议题，其实每个族群也都是根据他们自己的想法，就是所谓的水面下的东西。但是他们其实起源都来自于畏惧死亡这件事情。好，那唐中伟讲了这么多，他其实也是呼应到一个最核心的议题，就是我们在去想象在看待世界各式各样的东西的时候，我们有没有机会把我们所想的东西表达出来。那你可以怎么样去表达？其实在今天的分享过程当中，陈伟他已经讲了，他自己以他自己自身为例子，他其实讲述到了非常多的方法。你可能可以慢慢去摸索，然后当然我们今天托海尔的一个演讲的一个分享，它其实不仅局限在所谓的学术研究，它可能也会比较偏，也会提到一些创作，或者说也会提到未来，也会提到一些更多的一种可能性。然后那这个也是我们举办这个演讲的这个最主要的一个目的。还有我觉得今天最值得的一个部分，就是陈伟他在最后面讲到的，所以当我们关注到所谓的台湾本土这个议题的时候，我自己本人可能因为我自己的领域，或者说我自己本身的刻板印象，过去我也是比较强调定调在提到本土就会提到所谓的宗教、民俗或是台湾原住民，但是他在最后一个部分讲到了，所以台湾本土这件事情，他有没有可能跳脱出这个之外？他其实给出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答案。其实我们在生活在这块土地上，各式各样的经验，即便它在过去，它可能是一种权威的符号，它可能是一种不是那么美好的一个记忆，或者说不是那么美好的事件，但是它也有可能成为我们这块土地上面独一无二，不同于其他地方的民族或是人民他们的差异，或者说它可能可以成为台湾独特的一个故事的一个存在，这样子。好，那
不知道各位现场各位有没有人想要针对啊今天陈伟的一个分享，提出你们的意见啊，或是想法，或是想要问他的，啊、大多数的问题他应该都可以回答。哎，不知道有没有人有想法，或想要分享的？就我刚是边听边写下自己简单的感想，所以可能会分几段子这样。嗯。然后陈伟老师前面提到那个鹅是叫长喙天鹅，我这边可以做解释一下。就是我，它也是我小时候被误认为蜂鸟的昆虫，后来长大之后才知道那个鹅是叫长喙天鹅这样。然后接下来我分享的是，我小时候有一本就是《超能力霸王的怪兽图鉴》。然后那本就我现在已经遗失了，可是我现在清楚知道它封面是那个超人葛雷在举拳的那个的图案。可是就我先分享一下，其实我个人就蛮喜欢超人霸王系列，可是我是几乎对昭和时期的超人是没有任何接触的，唯一有接触的就是超人太郎就几部剧集这样。可是因为那本怪兽图鉴关系，我就在小时候虽然没有那时候还没有看超人霸王，可是我就从那本书里面就认识很多一些在昭和时期也蛮知名的怪兽，而且那本图鉴是彩色的。像我就举例一些比较超能力霸王里面比较知名的怪兽，像是巴尔坦星人，然后杰顿，然后再来是电王，然后也叫艾雷王。就是我小时候因为没看过超能力霸王，可是因为我对那本图鉴里面就是看好几遍了，所以我知道那些怪兽它有怪兽是出招是怎么出招的，还有它的外化是什么样子。可是我那时候就是完全对没有看过这些怪兽登场的影集，后来长大之后就因为网络的关系就接触一些怪兽社团嘛，然后和那些就是有看过这些影集的前辈交流之后，然后再搭配我那小时候的印象，就仿佛我好像就真的看过那几只怪兽登场过的影集一样。可是事实上我是没看过的，可是我却好像知道那些怪兽是怎么样在影集活跃，然后怎么样在影集里面出招。然后最近这几年新拍的《超能力霸王》里面，他们就喜欢把一些昭和时期的老怪兽搬出来，所以我看到他们的时候，就好像仿佛就有一种好像就早就认识他们的感觉。可是事实上，我小时候是没有接触过他们的影集的。然后再来就是，我想分享一件事情，就刚陈伟老师就提到说蒋光头像嘛，就结合他的一些我们一些想象，然后创造出蒋光头像这个故事。然后我想分享一下，这最近几年就看到比较类似的例子，就是地下街的鸟头人。就大家知道地下街有摆着一尊鸟头人的雕像，然后之前我忘记是在 K 岛，就 Comica 还是在巴哈里面，就有人分享是说，就是有一个人就被在地下街里面不小心睡着了，然后结果他睡醒来的时候是发现自己已经是处在那个地下街半夜的地下街，那时候已经没有一个人，没有任何人了。然后照片里面就拍说在地下街，就昏暗的地下街嘛。然后我记得，它有点像是在 Comica 上，就是在 K 岛上面，就是以那种就讯息的方式求救，说什么我在夜晚的地下街醒来了，就我现在该怎么办？然后就附一张黑暗的地下街图片，然后就开始有一些网友就纷纷回文说什么这是恶作剧，这是开玩笑吧。然后其中就有几个网友就是说你要特别小心那个鸟头人雕像，就是。据说有几个有特别通灵的网友就说他觉得那个鸟头人雕像斜斜的，然后之后这件事就是开始在网络上就开始出现一些名气，那有一些二次元创作者就开始画出一些根据这个事件就把鸟头人就以创作方式画出一些有点恐怖的形象，就是会追着人跑，然后甚至有 GIF 图片 GIF 图片就显示说他在地下街里面就这样快速移动，就是我觉得一个蛮有趣的例子。然后后来据说是这只是一个地下街的那个警卫在那边拍照恶作剧而已啦，而事实是什么我是不知道的。然后在我最后一个想要分享的就是一个，请问大家有听过 SCP 这个东西吗？有吗？就 SCP 是我之前在巴哈上就是无意接触到的一个东西。 SCP 它是可以说是现今就最大的一个网络科幻创作平台，他是一个来自全世界各地对科幻有兴趣的一些网络作家，然后同就每个人都以 SCP 这个虚构的东西来进行创作。我这里解释一下
所谓的 SCP 是指一个，它是以现实世界为基底，然后它是一个专门收容一些人类未知而且可能会对人类造成毁灭性灾害的一些物品的收容机构。然后里面就列举，就从 SCP 一号开始，然后列到很多后面，然后目前都还在不停持续增加。然后 SCP 当里面 ，SCP 就讲述基金会嘛，然后就收容这些就是人类未知的东西。然后可以分享一下，就是一些比较知名的一些 SCP， 像是其中一个就是第一个被创作出来，然后也是最有名的，就叫做一个173号雕像。然后有兴趣的人可以去查一下，这个雕像的特殊能力就是，如果你看你平常你看着它的话，它就是一座看起来就是一个大头婴儿的雕像。可是，一旦你闭眼睛或是把视线移开它身上的话，它就会消失，然后瞬间移动到其他地方。如果你再次离开视线的话，那就可能突然冲到你旁边，然后绞杀你的脖子之类的。SCP 它就是存在着，就是放着一些很多，就是无法用三木头人的对，就是无法用科学解释。可是它很有趣的一个地方就是，它 SCP 每一个列举出来的 SCP 里面，它都有一些很有趣的一些科学实验。然后我再另外分享一个 SCP， 就是一把什么锁都可以开的钥匙。然后我先描述一下它的外观，就是一把很古典的那种很长的那种老式钥匙。它的能力就是它可以打开任何一个锁，然后不管是密码锁还是很普通的那种很大那种锁一样。可是它有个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开锁方式依赖于就是持有它的那个人的主观意识。就是他是可以开任何锁没错，可是他相当依赖主观的认知，就是假如他面前有个东西，然后握住那把钥匙的人认为那个东西不是锁，然后那个钥匙就是没办法把它打开，就是他依赖就是使用者的主观认知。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他虽然都是一些虚构的东西，里面都是一些虚构的一些创作物，可是它里面就有很多就是很实验性的东西。那有些 SCP 甚至可以把它就是两个 SCP 互相来比较或是进行竞争，看能不能把对方消灭。因为那个基金会的成立目的就是消灭世界上，是收容并消灭世界上所有的 SCP。 我觉得有兴趣的就可以查一下，就是你一旦成精之后你就一个一个往下看到底还有多少 SCP 这样。然后我分享就是这些，谢谢这位同学我带来精彩的分享。那因为没有提问啊，所以陈老师没有想要说。就是我觉得记忆很美妙，很美妙一点就是，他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说他可以，他有时候是连带，就像你说，他可以就像你讲，你可以被一个东西一个图片连带到一个影像，可是有时候你又可以借着一些连带东西又去创造出本来可能不一定存在的战斗，比如说这个战斗不存在，可是因为你听闻了这样，就是记忆。我有没有办法在这边细讲？可是因为我每一次有任何新的记忆联动方式，我都很喜欢把它描述下来。然后就是它会有非常多各种，它不是只有因为能够连在一起而非常的奇妙。有时候它是因为它能够切得很碎，所以很就是有时候你比如说你听了一个音乐，结果你在一个很吵闹场合听一个音乐的时候，你会发觉它只剩下你记忆中的一半，然后你真的变成别的东西，会有。虽然像是一个非常活的东西，所以任何一种记忆方式，我会觉得它美妙之处就在于它其实非常的、非常的灵活。就是要说你刚刚讲，就是说你可以在因为你看过一个部分，然后再看过新的东西之后，你会觉得你好像曾经存在过久。然后这个东西叫做实际上运用在创作的时候，就会变成非常各种非常不同的，就是非常多的玩法。所以我现在到现在，我觉得都还是没有真的把它全部，要我说真的把所有对我觉得可以做的事情都做出来，其实还很早，因为有时候还不是只有一个人，有时候你会讲说是一群的计划，那又是另外一个很不一样的故事。总之就是可以玩的东西还很多，我会觉得说还有非常多东西是可以处理的，然后就是还有一个很大的领域可以去探索。好，那还有没有人其他有想要分享或是提问的部分？睡了一下，因为你看刚刚老师也讲了很多，小时候创作这件事情是真的没有一个原因也没有一个结果，就是摸鱼也想要做。其实小时候也常常真的都是这样子，就很喜欢画图，然后其实也很喜欢，因为宫崎骏的关系啊，所以其实就对这
我比较奇幻，不是那么现实的，那可能是架空的世界我很感兴趣。可是另外一方面，其实就会受到家长替你选择什么是好的，什么不好的。所以其实我小时候看非常非常少的漫画跟卡通，其实也不多。那宫崎骏是唯一好像是被家长认可说可以看的一阵子，然后再来就是一些可能电视上电视台有播的，但是又碍于说，因为他们可能会限制你，所以你就会接触到就很少。就像我小时候，他们不让我看《蜡笔小新》，让人觉得是低级。可是其实长大之后看，发现《蜡笔小新》他就是一个没脑的小孩这样子，说他真的会对你造成什么影响，好像也没有。何况其实《蜡笔小新》里面其实有很多温馨的故事。然后，这是我自己的经验啊，就是从小到大就一直被教育说。这个看的不会看，那只有看，而且也不可能不可以看漫画。那可是也是直到长大才知道说，其实很多漫画是，刚老师有讲说漫画的那个题材其实是非常多元。那特别日本的漫画，它的触及的层面跟它选用的题材真的是已经超出，就是文字创作能超出很多很多。因为我想他在那个上面画的私底下那个被逼迫出一定要去。探索所有的题材，我觉得自己会觉得说，如果将来可能